挑战一天只吃红色的糖果。十二元，今天吃什么？神秘人，抽到什么颜色吃什么颜色。那我就抽这个颜色，红色。那十二元能不能给我安排一天只吃红色的糖果呢？可以啊，你的粉丝给你10万送红色的小红心，我就给你安排一天红色的糖果，让你从早甜到晚。宝子们，安排上。放心，我们都会点的。这可是你跟我说的从早甜到晚，就一块大的泡泡糖。那这个红红的大章鱼够不够你从早甜到晚？可以可以，你倒是给我上上来呀你！要是用10000个宝子给你点红色的小红心，那我中午就给你安排上这个红色大章鱼 QQ 糖。你放心吧，宝子们。放心，我们都会点的。Later。大章鱼。别吵了，赶紧吃吧。哇。Nice。红色果然又好吃又好看，家人们喜欢红色的扣一，喜欢其他颜色的扣二。Tomorrow。晚餐。哇，今天这么好，居然给我这么好看的彩虹糖。能吃红色啊？What？ 你这让我怎么吃嘛？